身处是非之地，这桩婚事为何我自己不能做主？每走一步都要小心翼翼。龙蛇潜隐行道，朝野萧何连山。莫非这天涯从只有你的错才成吗？你们为何要为了一己之私杀了我阿爷？所有人都说二老你无情，但是我却知道，二老你心里有情。一个已经死了的人，我该怎么找你？你的一切说辞，都是为了掩饰自己的野心。